你知道未来的飞机有多先进吗？已经在研究太空班机了。随着科技越来越发达，马斯克的 AI 机器人都准备上市了。那作为人类日常出行的交通工具，将会有哪些改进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15名，空中巴士，它是由空中客车公司设计的。第一印象以为是战斗机吧？首先造型上就跟以往的客机不一样，外观非常的简约和前卫，无论哪个角度看都是科技感满满。这个造型设计是为了克服湍流，让飞机在飞行的过程中能达到更快更稳定的飞行效果。再者就是为了节能和环保，它能减少所需的燃料和达到碳排放的目的。14名 TTBW， 它是波音公司所设计的飞机，造型上跟目前的客机没有太大的区别，除了机身更大以外，还有在机翼下方多加了一个跨声速横架支撑，目的是为了让飞机飞得更高更快，还有穿越逆风等等。虽然看起来改进不大，但设计师们面对的问题并不少。对了，关于这个波音的新款飞机，如果生产出来并且运营后，你们敢做第一批乘客吗？13名英雄号，首先来看一下造型，非常的科幻，像是科幻电影里面的宇宙飞船。还有这飞机是一款零排放的环保飞机，有人称它为飞机界的特斯拉，整体像一个 T 字形，飞机后面有3个螺旋桨，如果从这个角度看的话，像不像手里握的某个东西？还有飞机最前端的头部，焦点放在这里的话，那整体就非常像一只小鸟，它是由电池发动，就像我们现在的新能源电车一样，那就叫它新能源飞机吧。你觉得现在的新能源技术够成熟了吗？12名 Flying V， 先来看看它的造型，像不像小时候看的动画片《列车超人》？这款飞机是由荷兰皇家航空局研发的，外观也是非常科幻，它比普通的客机大上许多，而且载客量是普通客机的3倍。这个设计无论从商业角度还是其他方面都非常优秀，飞机整体就像一个 V 字。最主要的是，小型版的 Flying V 测试机已经成功试飞，相信不久后成品也会亮相。11名 Eve Voltaire， 先欣赏一下外观，这设计非常独特，机身像一颗导弹，后面有个发动机推进器，单从造型上来看，有点不敢相信它能飞起来，而且它还是电能，用电就有这么大的动力，有点难以置信。它比普通的客机小很多，一次只能载客70人。第10名，你见过在太空飞行的客机吗？目前已经在研发了，还有很多正在测试的未来飞机，来提前认识一下吧。第10名 A350 空中客机，先来看看它的外观，肚子是凹进去的，有点像一个帽子，但侧脸看的话，就像一个海豚。这款飞机不需要跑道，也就是像直升机一样可以垂直升降，并且它也抛弃了传统的燃料，利用低温气提供动力，也是一款零排放的环保产品。目前还在研发的初期阶段，但科学家们表示有信心，在不久的将来就可以面世。第9名 Cecil LJ， 外观就像一个鼠标，旁边装上了机翼。它是一款非常轻型的喷气式水上飞机，除了两边的机翼，其他地方一点都不像是一台飞机，从上方看更像是一台跑车，或者是小时候看的动画片《四驱兄弟》。这款飞机的设计初衷是为了更方便个人的出行，也可以说是专门为富人打造的私人飞机，最高可以容纳8人，也可以说是富人的玩具吧。第8名，协同创意飞机。它是一款技术比较先进的喷气式飞机，它只需要一小部分的燃料就能飞行，但造型上跟普通的飞机有很大的区别，它比一般的飞机慢一些，可以说是一款经济实惠的环保飞机。除了造型上的改进，内部也做了很多升级，比如声音的问题，一般的飞机都会非常大噪音，而这款在飞机内部是非常安静的。第7名，巨型飞机，听名字就知道它是为了大型而生的，而这造型也明显看到机身是比较肿大的，而且机身后方还有一个大机翼，还有从窗户就可以看出，这飞机一共有4层，载客量高达1500人，而且油箱也非常大，加满一次可以飞半个地球。等这架飞机问世后，就肯定会成为世界上最大型的飞机了。第6名，在太空飞行的航班你敢坐吗？以后的飞机就要飞上太空了，现在各国都有研发更先进的飞机，赶紧来认识一下，做好心理准备以后乘坐。第6名，就一个字，鹰。这个名字非常贴切，整体的造型跟鹰一样，而且还有满满的科技感，不说的话还以为是某个科幻电影里的虚幻飞机呢。它一共有3层甲板，一次最多能搭载800多名乘客。最主要的，这款飞机是零排放的，是利用了风力发动机和太阳能电池板，这样就能更好的保护我们的地球。第5名，云山鲸号。顾名思义，它的造型就跟鲸鱼一样，还有让人眼前一亮的就是它的体型非常庞大，但目前并没有公布太多的资料，所以我们就静静的等待吧。第4名，超音速商务喷气机。先看造型，苗条的机身加上尖尖的头部，一看就知道是一款高速飞行的飞机。作为商务机来说，用上了超音速的技术，还是第一次听到。但同时我又想到了一个问题，作为普通乘客受得了超音速的压力吗？
虽然无论是从乘坐飞机的体验，还有是飞行的效率上来讲，都是为了提升服务的质量，但一般人承受超音速，这会直接晕过去吧。第3名也是一个字，鸟。这款飞机其实早就在研发了，并且也生产出了测试机，只是还未完全达到预期的成果。它的目标是10小时内环绕地球1圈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它只是一款客机，作为商务机，这个速度可以说是非常夸张了。而它的机票定价为5000美金。如果是你愿意花高价格来体验一次高速飞行吗？第1名，太空航班。听名字就知道它是能飞到太空上面的飞机。我相信不少人想飞到太空上面体验一下，所以这个德国的航天局就研发了这个太空航班。虽然还没达到宇宙飞船的技术，但它从伦敦飞往悉尼也只需要90分钟而已。如果是正常飞机，则需要飞行19个小时。该飞机最快能达到25倍音速，只需要10分钟就能从地面飞到80公里高的大气层。该公司称目标是要在30年内完成这个项目，只要完成了，大家就能上太空参观了。那么你们敢上去吗？你们上去后最想做的是什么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想法。好啦，我是科普研究所，关注我，带你看更多有趣的知识。